那当然啦，这个泽伦的内部压力也很大哦。在去年底的一项民调就显示，他的民调不断在下崩啊，崩到62了，这还是内部的民调。但是这个总司令扎鲁日内的这个信任度哈，88%，比他高得多。那乌克兰政府的这个信任度掉到了20%几啊，更低啊。这是乌克兰的状况。那今年龙年快开年了哈，然后今年美国又有大选。如果川普胜选的话，会是泽伦的最大一只黑天鹅吗？哦，另外我让亮哥一起讲，因为时间的关系，包括中东的战火不断外溢，还有一个是以色列的压力锅也炸了，纳坦雅胡的私人官邸被以色列人质的家属大包围啊，要求家人赶快回来，要求政府赶快救人，在附近搭起了帐篷。还有呢，这个伊朗哈最近发生了一个不明的爆炸。但是没有看到烟，没有看到火光啊！伊朗政府含糊以对啊，说当天有架战斗机哦在附近飞了，因为飞得比较低啦，飞得太猛，不小心突破了音速，产生了音爆现象啊。那这个很多专家就去推估哦，这应该是伊朗又在自行研发生产武器啊，战斗机也有的说是俄罗斯啊在提供的哈。亮哥怎么看待？预料一下这两场战争。乌克兰这个就是进入拉夫的阶段，当年国民党也碰过这个阶段了，那拉夫还没有结束了，表示后面还有更惨的，美国有做一个估计了，大概到五月公务员的薪水就发不出来了，那他们现在不是在担心公务员薪水发不出来，是担心下一个月防空导弹就用完了。你防空导弹如果用完，就意味着俄罗斯的轰炸机可以随便开啊，那个整个战局打法都会变成质的改变，也就是说乌克兰就会遭遇俄罗斯空军的轰炸，那个就完全没有办法抵抗啊。所以现在欧洲就是除了那个匈牙利之外，他们现在把匈牙利踢掉了，就是说要绕过匈牙利，想办法弄200亿给乌克兰。知道那200亿不是要给他吃饭用的，是要买武器用的，也就是说防空导弹要赶快补给他了，不然这个战局就整个改变了。那我们且不要讲说你还有没有多的炮弹可以打俄罗斯，那根本就非常困难了，因为零零星星打就等于是游击队了啦，那就不是正规作战了。他们现在是在担心他连防空导弹都没有，那就非常麻烦了啊。那现在是这样啊，我是觉得这个乌克兰跟以色列都取决于他那个政权内部会不会发生变化了，因为现在就僵住了，你知道？比如说乌克兰那个武装部队指挥官，他的民调是远远超过泽连斯基，他要求三月要改选，那泽连斯基不要选举。就是他用战争来延长他的任期了，那可是问题是这样的一种不同的声音有没有得到美国的支持？最近有个匿名消息说泽伦想把他解职。是啊，那我跟你讲，以色列也一样，以色列他那个战争内阁现在内部出现了前参谋长叫 Eisenkot， 他也跟纳坦雅胡有不同意见，他认为消灭哈马斯根本做不到。他说是在自欺欺人，然后他所属的政党叫国家统一党，纳坦雅胡的党叫做 Likud， 就是劳工党嘛。那以色列劳工党现在的民调啊，从27%跌到15%，然后国家统一党现在从15%升到34%，那他们也要求纳坦雅胡要五月要改选，纳坦雅胡也拒绝。纳坦雅胡说战争怎么能选举？惊人的相似。对啊，惊人的相似，而且出来反对的人都是军人，而且一定要带兵官。然后以色列那个更明显，因为他的儿子从军，12月7日被打死，所以他有很高的正当性讲这个话，所以我觉得这样就等于是看美国了，美国要不要支持这种不一样的声音？因为美国在选举啊。对，那美国要不要结束？我认为就。拜登必须要做一个决断，就是说你要不要把泽伦斯基跟纳坦雅胡换下来？他会不会弄错人啊？这个倒不会了，可是就是说这两个人不下来真的没有解了，因为他们就是靠战争维持住他的权位啊。
那目前如果这两个人还在上面，他就继续打仗啊。事实上，乌克兰，你看到这个拉夫的观察到的现象，是因为泽连斯基宣布要征兵50万人呢、欸？怎么可能嘛？你50万人真的能够征到了？我看平均年龄在40岁以上，真的有办法的人早就跑了啦，因为他跑出去的人超过1000万，所以那个比较有钱的啦，有办法的人，那年轻人啊，现在都在欧洲了哈。那泽连斯基现在正在跟欧洲政府谈啊，说你们可不可以把他们递解回来？所以我跟你讲啊，现在乌克兰在欧洲的那一些人啊，还要跟欧洲的政府周旋啊，因为他们不愿意回去啊。太惨了。那泽连斯基要把他的征兵令，希望欧洲协助实施啊，那找不到人啊。所以你刚刚讲到那个现象一定是真的啦，因为他真的找不到人啊，他找不到30岁以下了，找不到。其实梁哥，我们补充一点哈，大家注意到现在北约来讲有一个大演习，对，一直到5月份都9万人，9万人，嗯，对，动员最多的飞机战车，他就准备放弃乌克兰，乌克兰战败的话，这9万人就准备顶上去了。所以他包括瑞典啊，这些都加入演习。哦，就是要守北约了。对对对，就是守北约，就是万一乌克兰战败的话，他们就开始可能北约就要防止做最坏的打算。对，已经在做最坏打算。但是在美选期间，我说会在这个美选期间，乌克兰就宣布战败吗？他那个演习长达半年呢。对，我到5月啊。对，所以对拜登来讲会是一个不能忍受的一件事吧？不是战败了，而是要让一个新的声音出来，然后是你们自己要谈判了。不，这个你不觉得跟国民党也很像吗？蒋介石下台吧，李宗仁你去谈判吧，你不觉得有点像吗？美国，我跟你讲，我在观察美国人介入的战争，如果不顺啊，他绝对不会认输的，他绝对不会说我战败了，不会，他会说是他们内部有不同的意见啊，所以泽伦必须要扛起这个责任。然后那个有人贪污啊，所以现在换人啊，他那个时候不是批评那个蒋家吗？也是这样批评，完全一样啊。跟贪污也是事实。不，当然，那个乌克兰也是事实啊，当然是这样啊。对，纳坦雅胡坦白讲不是贪污啦，他就是路线上的差别啦，那可是这个就是因为以色列人不太可能说允许你去贪污，这不太可能。可是就是他战略目标是出错了，因为有人去做估计啊。说哈马斯是让以色列打到现在啊，10月7号打到现在，只消灭了不到1/3，就表示这个游击武装是很强韧的，所以他对现在还有办法发动反击啊，就这样啊，所以他们就认为说这个是不现实的，所以为什么亲纳坦雅胡的军方他公开说还要再打一年呢？开玩笑，让你打一年，大家都不要活了。因为现在变成红海，那个胡塞武装的炮击跟这个联动嘛。那红海美国拿不出办法。那红海是从去年11月开始炮击，那本来只是运费增加嘛，现在后遗症都出来了，包括全球供应链的不确定，然后欧洲开始担心会通货膨胀。问题都开始了，那因为今年经济并不好，所以你要解决这个问题啊，就变成说你加沙联动出红海嘛。那胡塞武装实际上正当性是非常高的，因为你们这些怕死的阿拉伯人都没有人敢出兵啊，那小弟帮你扛啊，那他们都乐于在背后给钱啊，给军火嘛，就是这样。对，这个联动性很高，其实也联动到我们台湾。最近台湾不是缺药吗？是啊，哈，跟这个也有关系啊。我最近试了一个东西，真的很有用啊，所以要分享给大家，那就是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哦，吃了2-3天，真的有明显的感觉，最主要就是睡眠的品质变好喽。那你知道，这个睡得好呢，整个人工作就可以更加的专注，当然情绪也就变得更好了。因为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我才认识了这个克菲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益生菌所组合而成的，不但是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的正常运作，而且呢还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非常的强大。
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把它叫做神仙的礼物。而您知道吗？有上千篇国际研究证实，克菲尔益生菌不仅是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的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总的平衡，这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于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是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们，选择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轻轻松松，没有负担。每日克菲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请上快点购为健康下单，也记得输入推荐码，有额外的折扣哦。